好，今天呢，我们来做一个小闹钟的例子。那要求呢，制作精度是比之前呢要高一些。我们首先导入参照图，在前视图来导入，使用 Image Plane Input Image 导入一张参照图，选择 Source Image 我们准备好的这张，调整它的位置，这个我们都已经非常熟悉。它的透明度 Alpha Gain 调低一点，放在地平线之上。并且只在单个视图进行显示，这样的话，我可以很灵活的去通过热核呢来切换，那么默认情况下，它的热核的切换的速度会变得比较的慢，那么你需要按住以后再进行切换。如果之前呢跟你操作习惯有些不同的话呢，你可以在这里面去调整它的一个热核的这个切换的速度，让它快速的进行切换。好，我们首先有一个进度。请保存，养成一个很好的习惯。好，先用 Nubus 勾勒出它的轮廓。那么我们可以直接在侧面视图呢，把这个小闹钟的厚度表现出来。使用 CV 创建曲线，按着 X 键捕捉到中心，凭个人感觉去画出一个闹钟的轮廓。一开始的时候可以随意一些。按住 Shift 键，这样呢去平直的加点。下段数的时候对应每一个顶点的位置尽量对应 X 键进行捕捉，按住 X 键进行捕捉到网格，回车，沿着一个单个的轴向进行旋转，先把它整个这个体积表现出来 ，Revolve 沿着 Y 轴的方向进行旋转。调整它的整个的一个段数、形态。那么你可以把参照图放在旁边，这样呢去感觉它的一个厚度。看整体的一个效果。倒角呢不是那么生硬。对当前段数做一定的精简，让它尽可能平均。除了拐角处呢，这个段数比较密集一点，控制点比较密集一点之外，那么整体的方法看上去比较的平均。先把它的轮廓勾勒出来，中间这个部分呢可以往外收一点，把这个黑色的显示给它去除掉。整个钟表的深度，小闹钟的厚度去做一个微微的调整，确定没有问题了，对它的历史进行删除，删除所有的历史。
进行一个调整，负的90度，曲线进行及时的清理。OK， 好，在前视图进行调整。X 光的方式，这样的话看到背景图，也可以看到你的效果。预制平面可以对它进行隐藏，这样不会影响我们的观察。整体的一个形态先做出来。OK， 顶部的这两个闹铃。OK， 创建 CV 曲线，去画线，按住 X 键吸附到网格上。这个倒角变得是比较圆润，有一定的倒角。那么这两个顶点可以全部的吸附在这个轴上，整体调整。轴心点的吸附，按着 C 键不松，吸附在这条线上。当然，先按住 Insert 键，切换到输轴点的模式。那当附近有很多的表面的时候呢，你应该把这个表面隐藏，这样的话才能够，你操作准确性才会提高。否则的话它是吸附不到这个线上的。对附近的控制点做一个进一步的调整，这个闹铃的整体形态做出来，删除历史，输轴点居中，这样的一个效果。先做好一个再复制另外一个，不要急着复制不要急着复制，先从整体部分开始入手，把这个形这个框先搭出来之后就好办了。OK， 那么它的位置在各个视图去进行控制，闹铃的整体的一个效果。那中间的这个部分，你可以让它做一下进一步处理，把这个洞挖开。在这个视图呢，可以看到里面内部的部分，对它进行打断 ，detach surface。不要在这里面直接去做操作，就是通过一些命令，那样会有接缝的，还不如直接的把这个里面那圈壳线往里收就行了。有时候最简单的方式就是最有效的。添加参数线 ，insert isopon， 按住右键，找到最里面那圈壳线，把它往里收就行了。在前视图去调整。就是说你每次这样调整的话，能调整当然最好。如果需要很准确的沿着当前这个轴向进行控制的话，那么你可以建一个 locator， 并且把这个物体呢成为 locator 的子物体，然后去 freeze 当前的 locator 的这个transformation 它的位移信息。那么你在调整的时候呢，按着 W 键切换到物体模式，这样的话就可以这样去进行调整了，沿着你指定的这个轴向去调整了。OK， 好，那么只要达到效果的操作都是准确都是可行的，不用拘泥到底是使用什么样的命令或者什么样的建模方式，这都无所谓。好，那么把当前的这个点的位置做一下调整，深度没有那么深看到里面的轮廓就可以了。好，上面的这个一些形态，直接用多边形来表现。多边形圆柱体段数不是很高，我们把它变成6段，更精确一点的把它变成8段。OK， 这个角度跟它是一致的，
整体的控制。透视图的调整，显示线框，这样可以很准确把它放在中心的位置。先不要急着 Frozen， 不要急着这些数值归零，因为这些数值归零之后，世界坐标的轴向、坐标轴发生了变化啊。等到最后你再检查，比如说检查的法线，检查这个边是不是进行了合并，检查这些参数值是否归零啊。先把它这个形状一股脑的先做出来。好，那上面这样的一个外形跟下面是比较类似的。就是一个球体啊，当然 Nervous 也行，比如说 Nervous 的球体 ，OK， 把下面的这一个位置呢给它打断，剪开 ，Detach Surface， 使用 Detach Surface 把这个底下部分呢剪开，剪开之后，那么再去成一个形态啊，选择两个物体的参数线 isopalm， 然后使用填角工具，比如自由填角工具，那这样去勾勒整个的一个形态啊。形态出来以后呢，再去加段数。Insert isopalm， 按住右键添加参数线之后，觉得形状没有问题了，对它历史再去删除，历史再去删除。OK， 然后呢，再转成更容易去调整的多边形。当然，形状你可以先调好啊，上面这个形状 ，OK。好，这样看上去非常的清晰。底部的这部分。那么为了它呢有一个更好的一个融合方式，假如说你需要把这两个物体进行融合的话，进行转换，把 Nervous 的物体转成多边形。转换的时候呢，一定要选择这一项啊 ，Nervous to Polygon， 打开后面的 Option 选项窗口，设置它的转换方式，一般都是这种的。只要你不做剪切命令，那么都是使用这种控制点的方式进行转换，这样的结果最接近于你的原始的 Nervous 的效果。转换完毕之后，可以把 Nervous 进行删除了，然后把它的参数值归零。它们之间呢就可以使用多边形的命令啊。你看这些比较粗的边呢是没有进行合并的，是公共边，是开放的公共边。好，我们现在切换到 Polygon 菜单组，对它这两个模型进行 Combine。首先变成一体，然后我们才可以使用 Merge Vertex 这样的命令，使用默认的参数就可以了。如果它是挨得比较近，连接的比较好的话呢，就直接使用这个默认的参数，
基本来说是可以整体的进行控制。那如果不行的话呢，再去提高它的数值，这个叫阀值 threshold， 提高它的阀值，然后再去进行合并。如果还是不行的话，那么检查一下，就比如内部的有没有有没有问题。如果还是无法合并的话，那么事先应该把历史做一下删除，然后使用 clean up 命令。就是如果你合并还是感觉一圈线没有合并上的话，使用 clean up 检查一下这个法线的方向。那或者是你在开始的时候就应该把这个双面灯光给关掉。可以看到的法线是不一致的，不一致的时候，那你合并的时候呢，就会造成这种不让合并点那样的问题。那么使用 clean up 去清理我们所涉及到的都是一些实际当中会遇到的一些问题。好 clean up， 那么使用这一项把这个几何体的这个勾属性给勾上，那么对它进行 clean up， 它会对你的法线进行调整，就比如说当前物体有些法线朝外，有些法线朝内，那么使用这个属性做一下操作，然后我们再去看看有没有出现问题的地方，像这些地方对它进行合并。那最后呢，还要如果你是需要做得更精细一点的话，按道理说是没有。那么如果想把这两个物体进行完全的连接的话呢，那么首先是 combine，然后呢去合并点，或者是可以直接执行布尔的运算 union， 运算完毕之后呢，这些顶点那么也应该首尾相连。我们慢慢去涉及到这些制作当中的一些实际问题，比如说做生物模型当中，那这个布线呢必须是都是四边面的，然后也必须是很规矩的、很规范的，首尾相连的一个结构。那这个形态出来，再去通过加线的命令，环切边啦、画线啦都可以。先加。现在不破坏它的整体的拓扑结构，加上去之后呢，再去调整哪些地方加，哪些地方减，按照 Y 轴，按照外键不好意思，按照外键去重新调用上一次命令。像上面这三角面的地方，这在渲染当中都是可能会出现问题的，比如说贴图拉伸这些都应该是四边面的，然后中间的这个点应该是合并上的。对它历史做一个删除，法线的问题，对于 Nervous 来说，那么它也有一个专门统一旋转统一这个反转法线的一个命令，整体的调整。你看这个地方跟刚才是一样的问题现在我们做好一个了，就可以复制我们先不管下面的，先把上面的整体的效果。整体的这个形先打出来做的时候你不要去考虑这里面这个那么的细致，我们应该怎么去雕琢它，先把它搭出来，整体搭出来，再去考虑下面的事情。OK， 那么内外的一边 Ctrl G 进行一个打组 ，Ctrl D 复制。对它的轴向进行一个反转。OK， 微调把这个把手做出来。两边呢是比较瘪的直接到后面的去调整点就行了。CV 曲线 ，Create CV， 段数也都是先画一半因为你不可能两边都画的完全
完全一样还在调整，很麻烦。那么你还不如直接画一半，然后去镜像另外一半就可以了。注意它的距离 ，X 键进行吸附。成分模式 F8 键，输轴点。首先通过这个命令快速找到，然后再去调整。复制一份先把它连接上，然后再去调整。attach curves connect 直接去连接。删除历史，轴一点居中，然后把它进行调整，整体缩放，这样两边都是在统一的这个进行效果进行缩放啊。那么首先一个圆环，你在这个时候去吸附的话，有可能就吸附不上，你看容易到其他地方去。所以说把所有的面儿都隐藏起来，只显示曲线，这个时候你再吸附，就可以很好的吸附上了。有时操作刚开始操作是很急，为什么？别人可以，老师可以，他自己再去练习的时候，你发现很困难啊，就是练习的时间不够而已啊，熟能生巧。建模呢没有什么过于神秘的这个或者比较高难度的这些内容，就是不断的练习啊。但是这一点很多人都做不到，所以说他不能够很好的掌握建模的部分啊。心浮气躁的人是不可能学会玛雅的，也不可能去融入到环境当中，融入到这个整个的团队的这样的一个环境当中啊。Extrude Show All。位置调整好，然后再去对这些顶点做进一步的控制。现在边上加一条，然后把最外层的这圈壳线往里收。用 Nurbos 大外形的时候，一定要大胆的加线，但是呢，也不要一次性加很多，因为它加一条转成多边形之后就非常多条，只要在关键的位置上加上就行了。但是操作时候开始的时候不要怕出错，大胆的去调节。最外圈的这圈壳线。这两个命令都可以切换到这个或者是物体模式啊，但是它会自动帮你选中。OK， 好，下面这个部分我们把它解决。首先的法线方向进行反转啊，然后把它变成多边形的方式，删除原始的。轴心输轴，
坐标轴直接归零，两个物体进行 combine。Gmerge vertex。那开放的公共边直接呢就被合并了 ，merge vertex。好，首先这个形态先把它表现出来，整体这个形态表现出来，然后多余的这些线把它清除掉，进行删除历史，然后优化场景，有一个很好的基础，剩下来的工作我们就很方便了，不断的去细化，首先完成这样的一个程度。